天哪！ 中国上海地铁山庄站天桥冒出火花，强劲的风势把天花板吹得七零八落。26号上午9点多，烟花台风再次从浙江沿海登陆后，直逼上海，竟也出现断水、断电、断网络的灾情。上海停电还因此登上微博热搜榜第2名。 当地媒体报道，将有12级强风，上海浦东和虹桥机场的进出港航班全部取消，所有往上海火车站的高铁列车停运。哎呀，我真走都走不动了，这个水已经这么满了。浙江多地海水倒灌，宛如水城，诸暨店口水淹胸口，宁波城西则必须搭小船才能移动。 媒体报道，浙江多地26号上午已发布洪水橙色预警，疏散人口超过165万人。那整个台风的北侧环流呢，也在对上海地区造成很大影响，也都有出现12到13级的强阵风。那也已经有日雨量呢，超过100毫米，对岸呢定义的大暴雨后。 那虽然说它的强度呢也有显著的减弱为轻度台风，由于目前呢缺乏导引气流，预期会滞留2、3天的时间哦，会在中国的这个华东地区打转。 中台烟花23号北转90度后远离台湾，外围环流带来的超大豪雨，为台湾水库进账不少水量。但对台湾利多的台风，对中国大陆来说威力不容小觑。台湾气象学者郑明典发文警告，大潮期间结构完整、移动缓慢的台风登陆是极端危险的组合。烟花台风除了浙江沿海将有严重冲击外， 预估对长江口、上海附近冲击会很大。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汉、郑永如台湾台北报道。